阳明哥，刚刚讲到韩国瑜跟柯文哲，必须问你一下，这是不是算失言啊？因为这个柯文哲之前他不是曾经讲过说韩国瑜可能没有读书这个事情，最近被陈辉文又拿出来讲，他说你以前酸韩国瑜，现在又跑来蹭韩国瑜。那当然，昨天柯文哲的解释他是说，最近一次跟韩国瑜见面，蛮惊讶的，对方的进步太大了，可能这四年来韩国瑜没事干，都在读书，这视野突然变得很宽广。那大家就不禁想问，因为这段话出来之后，确实有很多正反两边的声音都出来了，你自己怎么看呢？其实应该这样讲啦，如果我们都去讨论哦，就是说这个到底蓝白要不要合的问题哦，然后呢再去批评说哦，柯文哲讲了什么，韩国瑜讲了什么，侯友宜讲了什么，不会合啦，哎呀，就这样，不会合。我一直都很悲观哦，蓝白合我确实同意兵哥刚刚讲的，就是说现在哦，这些小鸡们的焦虑都是期待哦，为什么？因为我刚刚一直强调，如果蓝白合的这个合作哦，它最大的效益不见得是在总统，最大的效益可能是在国会哦，会让民进党的席次远低于他们所预期的。可是，一旦蓝白不合哦，那些所谓的柯粉的票，很有可能因为哦对于国民党的不满哦或怎么样的，他选择不投票，乃至于他往对手阵营投哦，不要觉得不可能啊。比如说黄杰就是一个可以吸纳很多也许柯文哲选票的人哦，所以我还是得要讲啦，在台湾这样的一个政治环境里面，在野阵营的合作的利基不是因为哦这个因为我们都在野所以就可以合作，不是在野合作的关键的利基是在于要让民进党，要让一个贪腐权力腐败的政党换下来再来谈这个国家的重建，这才是在野合作最重要的一个基础哦。如果今天哦，任何一个，比如说，其实我是觉得去翻柯文哲讲说什么以前那个，老实说，我觉得意义不大。但是呢，有人会在意啦，因为就好比说，过去侯友宜被很多的韩粉、韩国瑜的支持者诟病的，就是他过去四年前怎么样的。那你四年前柯文哲这样子去羞辱韩国瑜，我相信很多韩国瑜的支持者是看不下去的。而且呢，这一波其实我认为操作什么柯韩配啊或什么的，老实说对柯文哲并不会加分，对柯文哲会扣分，而且扣蛮凶的。因为韩国瑜的支持者最讨厌人家消费韩国瑜，最讨厌的就是消费韩国瑜。所以我还是要讲一句啊，现阶段如果开始进入了这个所谓的互相攻击指责的阶段哦，蓝白不止不合哦，蓝白不合变蓝白互打哦，谁最开心？我还是要强调，谁最开心？赖清德最开心。明明这个礼拜为了赵天麟的事情，让整个民进党焦头烂额。对。但是哦，国民党或是民众党或柯文哲或侯友宜，总是会哦捡到枪，让往自己身上打，然后呢，让在野阵营的力量不断的分散。这是我现在看到，因为老实说，我对蓝白整合或什么在政党轮替已经不抱希望了啦。我们本来期待的是说什么？立委哦，至少国会不要让民进党完全过半。本来期待的就是说，你总统好各自去选各自的，但是立委不要让民进党再次过半。为什么？因为那完全执政完全灾难哦。赖清德的个性跟蔡英文完全不同啊。赖清德在行政院长任内，他真的完全碾压立法院啊。他讲什么，立法院就要买单呐、啊。他说是干净的煤，立法院就要买单呐、啊。搞到当时是詹顺贵要辞官抗议耶，詹顺贵他这次比如说陈吉仲的事情，詹顺贵是一路帮陈吉仲讲话的，可是当时他都受不了赖清德，所以对于赖清德这样的一个行为模式，他是一个比蔡英文更阿爸的人，这毫无疑问，他在民进党他绝对就是一个阿爸，他就是霸气哦，人家讲霸气啦，但在民进党他们会说霸气啊，我们讲就是阿爸啦。因为他什么就是碾压，所以为什么他当年面对李全教，他要200多天不进议会，他说了算啊，他没有把法律、宪法这些看在眼里。他现在讲的这个什么台独，什么台湾已经独立，什么名字叫中华民国，等他选上哦，他也许就会说我们就是台湾共和国，只是现在挂在台湾中华民国的名义上面而已。
到时候他就会叫做实质台独论啊。现在叫说已经台独论，到时候他就会跟你讲实质台独论。所以我觉得根本的还是很多人担忧的，我相信很多在野阵营的朋友担忧的就是未来我们国家的不确定性越来越高，未来的存在的风险越来越多。可是在野阵营有没有办法，我们不管今天互相攻击指责说谁阻挠蓝白合这都没有意义。如果能够合作，能够合作就是要放弃掉原有各自的一些利基或是立场，是要放开的放下的才能去往前走。那不管怎么样，现在我认为已经没有合作的气氛了啦，现在就是互相打猴打柯，柯打猴，互相追打的状况下，我还是再强调一次，赖清德最开心。感谢一些观众朋友们抖内，我刚刚其实有忘记念到资月的抖内，他提醒兵哥记得要多喝水，非常感谢我们资月的抖内。另外感谢陈灿耀的抖内，他认为呢，民进党现在就在赌口号，加上铁律，再加上空战侧翼狂打黄捷好棒棒，而高雄区的铁律票比例并不低，所以稍微靠着网络操作拼个5%，其实说不定就过关了。感谢我们陈灿耀老师的抖内，感谢普利言的抖内，他说呢，是不是没有听过柯文哲说他没有要下架民进党吗？还一直说蓝白要下架民进党，感谢我们观众朋友们有不同的意见分享和看法。那当然，严教授，其实我们刚刚也提到这席话，第一个有没有可能，因为韩国瑜，无论你有没有酸他也好，去提到他，或是很多人在讲蹭韩，其实刚刚这个阳明哥也提到，韩国瑜支持者会很不开心。但这一席操作有没有可能逼走韩粉？又或者是因为刚好又要对比韩国瑜是每场现在都在帮侯友宜站台，会不会又出现新的一波这个洗牌跟重组了呢？我觉得第一个柯文哲啊，这个你自己是个就是医生啊教授，然后你有博士学位，但是我觉得就是你的 EQ 不见得是最高的啊。那韩国瑜的 EQ 是蛮高的啊。然后呢，我们自己我观察很多嘛，我也有认得学者从政，结果他在立法院里头跟我讲，他说学者从政在立法院是最坏的一批。不是说最坏的一批，而是说最不会不晓得该怎么样运作，怎么妥协，这个人际关系很差，都不会经营。他反而是那些看起来你说地方型的，他说这个人际关系好得很，你真正需要选票的时候，他可以帮你找得到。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柯文哲讲韩国瑜这一句他讲了之后，反而是还是在有点在看，就说你现在成长很多。其实这句话也是伤害。如果说以前他觉得好像数没有这个这么多，那现在讲这一句我觉得也是伤害。对。那所以韩粉应该是不见得会把，就是韩粉我觉得要去支持侯友宜以前是有很多的疑问，但是有一些可能被柯文哲逼的只好转去支持侯友宜。就是这两者之间就是至少我觉得侯友宜可能对韩国瑜交情给的不够但是呢柯文哲这边感觉上面，如果说今天他好像在消费韩国瑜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会更糟糕。所以不见得今天你在好像在这边试图拉拢你也要看你拉拢了的人他的支持者的感觉感受是怎么样刚才我想是韩冰也讲了，还是不要阳明讲，就是那个韩粉的那个效忠的那个对他的那个支持度是不太容易移转。那你今天要把它移转过来，你一定要不仅是韩国瑜本身要表态，而且韩国瑜表态还不一定能够，对不对？那你如果在上面又对韩国瑜有一些比较不敬的语言或者说是批判的话，那我觉得更难把这些票转过来就是即使韩国瑜都愿意，如果蓝白合了，韩国瑜愿意来挺你了，但是还可能都不一定能够票都转过来，更何况你还讲过一些负面的话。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GABA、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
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维生素 C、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